港股恒指小幅收涨 0.26%， 能源股走高，香港恒生指数收涨 0.26%， 恒生科技指数收涨 0.45%， 能源股走高，眼矿能源涨超 7%， 中煤能源涨超 5%， 医药股领跌，金斯瑞生物科技跌超 6%， 复星医药跌超 5%。